起，霜雪不完悲与喜，飞花醉将断戈壁，秋处茅庐青色不可及，鸿鹄展翅苍茫只须臾，无所谓名歌错纵不惧，破天际渐渐此刻谜题，起落观景里蜕变出浩瀚勇气，不忘江湖路上历练峥嵘侠义，年华一笑便是灵犀高歌心万里。少年梦逐浪如城，云长心卷可年轮，年华未曾遇伤痕，敢闯荡才算人生，方寸剑棱角激扬青春，擦拭过岁月风刃，天涯凌云尽所能，是你我并肩又一我就说你是个姑娘吧，可是我还是说错了，你应该是仙女吧。三月之后我再来问剑。声音都这么好听，从今天起就叫你桃花剑了。那一次之后，赵玉珍居然就真的坐在那棵桃花树下等了三个月，只等到冬去春来，山桃花开，都不需要用离火阵心诀，就能很快吃到那又大又甜的桃子了。只是，那个说三个月之后会再来的人，却一直也没有再来。哎，师父说，这漂亮的人都会骗人，果然是真的。还是等着吃桃子吧。傻小子，还等着吃桃子呢？你来迟了。为了寻这把剑，所以迟了七日。原来是名剑谱上的铁马冰河。这把剑不错。小仙女，你怎么又戴着面具啊？戴着面具好丑。你还是摘了面具更好看些。多话。赵玉珍，你这是什么武功？我望城山秘学大龙象力。你为何不出剑？大龙象力乃我望城山最高秘学，比无量剑法只高不差。我不管，你出剑。你把那面具摘了，我就出剑。你现在好了吧？出剑。好话。一成一败，谓之一劫。自天地之前，则有无量劫矣。若身处，闻你琴声悠悠的低诉，
赵玉珍，这是什么剑法？无量剑，无量劫，入此劫之人，生生世世，万劫不复。好，不愧无量之名，我也有一剑。雪满天，像烟花几度，月夕花沉。